进小花旦戚薇做客本期《星梦奇缘》，如此美丽，为何却被众人喊七哥？那嘉宾嘉宾有什么诉求，我们一定满足。一般的满足都想说，那就牺牲我吧，我就没关系的，我可以，那我就唱男生。结果哪知道我一开口，所有的比亲们疯了。七哥原来比周笔畅还要再 man。后宫家里一大半，七哥对谁更倾心？我觉得他是一个让人很有安全感的男人的典范。嗯、他是一个很幽默诙谐，而且他是人大代表。而且年年他多优秀的，而且年年他都站在春晚的舞台上哈。坚强七哥泪点高，导演引导哭戏有绝招。他这样看着我，但我可以不用看他，就是我就酝酿我的情绪，就听他讲是吗？他这样一直看着我，然后看着他就说。好，落。外公病重，七哥飞来飞去调整档期，希望多见外公几次。外公病危那段时间，他就不大好那段时间，我就一直都知道，所以我哪怕是我只有一天的空，我当天去当天回来，我都会去看外公。如果很怕，就是每看一次是最后一次。今晚《星梦奇缘》将为您打开戚薇的内心世界。每日有爱，这里是全国首档华语明星深度访谈节目《甘肃卫视准备看星梦奇缘》。大家好，我是大佐。大家好，我是维新。如果想跟我们节目进行互动的话呢，也可以登录我们节目的新浪微博进行互动。嗯，我们节目今天正式要改版了。对，因为大家看到大佐换衣服。不是，因为我们节目以前呢是只做女明星访谈的，现在连男明星也做了。哦，真的吗？所以今天我们来的是个男嘉宾吗？难道？哥，那请问为什么哥来了你要录哥哥呢？这因为这一歌它风情不太一样，就以往给别人的感觉呢，就是这个比较风情万种一点。它是因为风情万种的歌，而且喜欢扮成古装美女的歌，经常进行一些反串演出，迷惑人。所以我们今天不是李玉刚。在新作品，赶快要送吧。对啊，我就先展示一下，然后再送。这个专辑叫做 L2V 秘密，这张专辑是我也是跟影视捆绑的一张专辑。因为自从我开始拍戏之后，我就做了一件事情，就是把我所有的角色，只要我在这个戏当中有出演，我就会唱他的主题曲或者是插曲的部分，必须的，就带入一些角色的情感在里面唱歌，可能会比较有。其实就是俗称的麦霸嘛，就坚决不让别人唱。你拍戏拍的我都忘了你以前是唱歌的这件事情。是，没错，这意思是说我就不该拍戏了，还是不该唱歌吗？就是拍得很成功。对，是这个意思。所以我唱歌这件事情不能忘嘛。所以这张专辑当中的所有歌曲全部都是《爱情自有天意》当中的一些大家听得到的名字。欢迎戚薇。然后我们节目是这样，先要做一个心理测试，好吗？我们来心理测验，我最喜欢。没有，我跟你说，这个心理测试你应该蛮喜欢的。它测试的是你和朋友在一起的时候是什么样的，你的状态是怎么样的，跟朋友在一起的时候。亲爱的，题目是这样的：如果让你在一座陌生的城市里独自打发一天的时光，你会选择去哪个场所 ？A 是酒吧 ，B 是图书馆 ，C 是商场 ，D 是公园。在陌生的城市里，在陌生的城市里，所以说我都想去。我自己啊，对，一人。我要不然就是去商场，要不然就是去公园。那只能选一个的话呢？首选吧。商场比较没那么无聊。你觉得是商场是吧？对，其实我会选择在家待着，可是是在房间里待着。人家是陌生的城市。陌生的城市的话，我可能会选择酒吧。所以你还是酒店了。酒吧。
酒吧，跟酒有关系。酒吧我绝对不会去。嗯，你想说什么？你呢？我选的是谁？商场啊，你们都选商场。这不，但我们俩选的理由都是那种很朴实的理由，是吧？就是买点东西。我们现在选一个，就是我没多想，没什么人选的图书馆哈，因为我觉得这个应该会很少人选。这个有点。装怪，因为选图书馆的人是比较特立独行的人，他们会比较喜欢文艺或者小众的东西，然后很难将这些东西跟朋友们分享，因为他们并不感兴趣，久而久之他们就会跟朋友保持一定的距离。这种人是这样的一个个性。有道理。如果是选择公园的话呢，就你就是一个爱憎分明的人，你跟谈得来的人呢很融洽的相处，可是遇到不对路的人呢就很难和睦的相处，而且你经常呢会在朋友面前闹情绪，大家也把你当小孩子来看，你是这样的吧？不太是。 OK，接下来是我选的酒吧。酒吧是自我控制力比较强，善于与他人沟通，所以不论碰到什么人都相处得还不错。在朋友圈当中，大家有心事会找你倾诉，有人闹矛盾的话呢，你还会充当协调员的工作。我就是这样。这个很准。接下来是你们这种逛商场的人。你们是一切以自我为中心的人，有强烈的表现欲，爱引人注目。最讨厌的一种行为就是被人使唤，或者是模仿别人。与朋友在一起的时候呢，你总是扮演积极主动的领导角色，还挺像的。你很愿意就当领导吗？我其实没有说刻意想要去当领导，但是会就是不经意间就变成了大家都有点会有威严的感觉。哎，七哥这个名字是怎么来的呀？当时最早，其实这个是我还是想当初还是主持人的时候，然后在主持一档节目的时候，就是沈凌哥和李晨哥跟我开玩笑，然后就这么叫起来了。叫着叫着，就后来有一次就是周笔畅来上我的节目，然后我们本来就设计个桥段是说唱夫妻双双把家还。那你说我跟周笔畅唱，是不是他应该要唱男生的部分？对啊，对吧？我们当然就是这样设计的，但周笔畅也觉得很好。OK，结果呢到现场玩嗨了，待在台上都很高兴，他说我想唱女生的。他想唱女生的。我说那好啊。然后你也看到了一个弱小的人类。这就不是你想说那嘉宾只要嘉宾有什么诉求我们一定满足，一般都满足。我想说那就牺牲我吧，我说没关系的，我可以，那我就唱男生。结果哪知道我一开口，所有的比亲们疯了。七哥原来比周笔畅还要再 man。 所以好，以后就变成了七哥的称号。然后之后开始拍戏，然后拍戏的时候，从导演到我们厂工兄弟各个部门，大家都叫七哥，因为可能是因为性格啊各个方面的原因吧，就是然后这个就江湖名号这样传开了。哎，其实我觉得叫他七哥，我最早的时候还蛮不理解的，因为他在我心中，就我跟他不熟的时候那个阶段，他在我心中的形象一直是很女性化的，就是妩媚的大美人一枚。对，他非常美。怎么成了哥了？是吗？对啊，这就是不了解。了解之后就发现啊，其实不，我所谓的这个哥，你看你每次穿的都特别特别，怎么讲，用现在的话特别娘，你知道吗？娘吗？对呀，很优雅的美人。是我挑剔你不娘吗？这娘吗？这个这还不娘？你这是立体剪裁。我想说更娘。这我们就采用今天专门选了一个比较 man 的皮带。 OK， 就是比较这种皮质感比较强的这种东西，然后线条尽量的利索一点，显得没有那么娘。其实早期的时候还有一件事情造成了我没有觉得你很男性化的一个原因，是因为你那时候经常跟袁成杰在一起，你知道吗？就是因为毕竟他有一个男生在你旁边，一直有个对比。对呀，我们就纯女生。所以这个男才女貌组合，你们一直不觉得我负责的是男才的部分？我们真没觉得。身边全是女的，你自己当哥，然后那后宫那么多人。不，男的女的都是桃花啊。哎，你数过你的后宫吗？我七个吧。七个是哪七个人？数一下，我想想，自己记得起来，自己后宫还行，真的。咱俩又听哪里的？想一想，不会忘记，放心吧。董璇，杨幂，唐嫣，郑希怡，丫丫，张嘉倪，对，佟丽娅，娄艺潇，七个。真的是七个。七仙女了。背下来了。这七个人对你来说有那么重要吗？怎么就纳成后宫？谁是第一个呀？董璇，一开始完全没有说想要那什么跟什么，就是我认真了。
生聊了，已经开始生聊了，跟这些。对，我开始觉得是什么，没有想往这个上面说的。结果后来呢，是因为大家就是，当时拍蒋导的戏，就是剧组上下都叫七哥嘛。嗯。然后呢，大家开玩笑，因为我跟董卓关系特好，然后又性格很像，所以我们天天都在一起。然后呢，他们就觉得啊，这就是七哥七嫂嘛。我觉得哎，这不挺好的吗？我说那行。我就纳一老婆，大妃。但是你说纳一老婆之后，后头如果再进来，你就不能再就不合适了嘛，对吧？咱们总要有一个就是统称嘛，不能全是老婆，这个也不好的。所以我们就想了一个后宫的说法。嗯，你分析过自己喜欢什么类型的男的吗？真的男的。真的男的，纯爷们儿。我就喜欢纯爷们儿，是纯爷们儿。什么？就比如说以谁作为一个例子这种？没有例子。我怎么听说你喜欢郭德纲呢？那当然，郭老师是很好，是男性当中的一种类型的典范。代表啊，对，一种类型的典范。我喜欢公公。真的，我一直没有掩饰。那冯巩是哪种类型的典范呢？现在打动了你的方向。他是一个让人很有安全感的男人的典范。嗯、他是一个很幽默诙谐，而且他是人大代表。而且年年他都多用劲儿了，而且年年他都站在春晚的舞台上哈。所以看我们家 TV 以后，找老公非找一正经的男的讲。他们都说我适合去找曲艺姐。对，然后我会喜欢那种比我要凡事都比我好一点点就好。凡事都要比你还好一点点。好一点，这不难吧？长相有要求吗？要比你长相也是好一点点，太难了吧？哦，长相上是加分项。长相没有到说一定要怎么样，但长相如果好看当然最好，如果说但你也不能太过差不多就行了。所以冯巩在你眼里是帅哥？没有到帅，我觉得长得是实在。真是夸人吗？那肯定，他对长相的要求也没那么高。冯巩挺实在的，可爱的，是可爱的。而且你知道吗，他有一点很奇怪，他在戏里啊，比如说拍了那么多的戏啊，他也经历过那么多什么结婚的场面，但自己都没嫁出去过，好不容易最近才把自己嫁出去。对对对，你是在戏里嫁出去的？戏里嫁出去。我之前演了所有的，穿了婚纱，我大概穿了七八次有吧，但是我没有一次是顺利的结过婚，要不然就是做梦自己跟别人结婚，做梦出婚纱。重点是梦里这个女孩被别人抢走，要不然呢就是被逃婚，现场男的走不干了，然后呢再来。关键问题是他那么多次结不成婚，之前啊那么多次结不成婚，观众每次到那个节点都特别开心，觉得男主人公逃的是理所当然。我阿姨在家看他演的电视剧，咬牙切齿，就说这个气味怎么那么坏呢？大学专业很雷人，七哥原来是个电焊工。人以前上学的时候学的也不是唱歌，也不是什么舞蹈，也不是什么演咱学的，听说还有电焊是吗？对，不是电焊，是真的吗？它是焊接电路板。和杨宗纬对唱情歌，七哥大赞二人男男组合很成功。我希望可以找一个就是从歌声里面可以传达足够感动度的一个声音。我第一时间没有第二人选了，不二之选，我觉得就是杨宗纬。坚强七哥泪点高，导演引导哭戏有绝招。他这样看着我，然后我可以不用看他，就是我就酝酿我的情绪，就听他讲就好。他这样一直看着我，然后看着他就说，好落。不要走开，精彩稍后继续。欢迎回来，这里依然是甘肃卫视瑞贝卡星梦奇缘。真不容易啊，你要知道他其实之前没有什么太多的表演经验，而且他之所以那么爷们儿，我觉得跟他以前的这个经验也有关系。人以前上学的时候学的也不是唱歌，也不是什么舞蹈，也不是什么演戏。咱学的听说还有电焊是吗？对，不是电焊，是真的吗？它是焊接电路板。这不就是电焊吗？这比电焊焊接电路板那个是个细活，那是高级电焊活。他是要拿锡那个之类的东西，因为他把那个锡给它融掉。可是当时怎么会想去那么一大美妞，怎么去学一个录音专业？因为我们当时是想当然的，当时我妈就觉得说，因为那个时候我播音主持专业和这个专业都过了，我也是过了播音主持，那个也报了，也考了。对，但是呢，我妈首先是觉得说，学一门技术在手上会比较不一样。电焊技术是吗？那你来当技校就好了。太可爱了。那反正不是考的就是中央传媒嘛，对对对。
所以说咱要在这里头选，如果有厨师专业我就不一定去了。然后呢我就想说，我妈说就学一个技术活在手上，这样而且她发现有很多的主持人，她也不是学主持专业的，要不要月薪姐，她也不是学主持专业的，现在照样主持、啊、对不对，就是所以我妈就觉得说嗯，可能如果你有这方面兴趣未来再去开发，但是目前来说你可能要学一个技术。然后我妈是觉得啊、哎、你看录音专业多舒服、啊、对于女孩子来说啊，天天坐在这个录音室里面吹着空调给歌手录录歌啊什么的，不是挺舒服的一个环境吗，对吧。然后呢我觉得也对，结果真的学到录音艺术才发现这是一门很庞大的科目，它不仅仅是录音，它扩音收声各方面很专业、啊、它的领域是比较散的，比如说影视同期收声啊，那个你要学啊？哎，这个我们也一定要知道、啊。所以你现在很懂哎。就拿一个毛毛的那个东西是吧？举的那个。毛毛。这个是个学问，真的不是说随便瞎举乱举。你要知道声音是从下往上走，所以一般来说举麦都会举在这上面。对。是因为它的那个话筒的指向性的问题。好闷啊！我在讲这段的时候。不觉讲专业。所以我心中的形象顿时高大了，是不是伟大的？我是就我们是有技术的人，充电的人，好不好？然后你看我忘了说他了。然后是声音，是收指向性是怎么回事儿？然后这是一个庞大的工作，所以我经常会就是下意识的恐吓一下这个，比如说剧组里面收声的我们的。就是收音的老师、录音老师，然后或者是我录歌的录音老师，我都会跟他们说我是学录音的，然后老师就会说啊、哦，学录音的、哦、啊。那会儿去比赛的时候是你还在上大学吧？还在上大学。大几？还有半年毕业。哦，也快了。正好就是那半年要实习了嘛。时间卡的真好。不是那个时候大家都是实习，我是觉得说，因为我的工作按理说来说是有着落了，那个时候。就是我已经知道我大概大学毕业会去哪，我就觉得那如果我后面的五年十年都要做这个工作的话，那我为什么要把实习的半年还在做这个，所以我要这个思路挺好的，我就用这半年我要去做一些我可能未来不会再去做，像我插一句，因为我是觉得可能未来长大的不会再去做这个，就是年轻的时候有冲动想去做的事，比如你让我现在去比赛，我算就没有这个激情。其实我们编导也有做一些功课哈，就说到其实我们手上拿的这张专辑，然后也是这个写的四封情书，对吗？对，也算是四封情书。第一封情书呢是这个跟杨宗纬，杨宗纬的这首歌是为了遇见你，为了遇见你。哎，其实跟杨宗纬你们不是同家公司？不是啊，所以这一次的合作是我希望的，我希望可以找一个就是从歌声里面可以传达足够感动度的一个声音。我第一时间没有第二人选了，不二之选我觉得就是杨宗纬。我当时想到了之后，正好我跟他有认识，所以我就能我就能就是直接联络到他，但是因为不是一个唱片公司，所以说我就通过公司啊，当然自己我们也说了一下这个事情，看是不是可以来大家一起合作这样一首歌。他完全没问题，他也很喜欢这首歌，所以就合唱。然后合唱出来，他比我先录的，他录完之后我听到的那个版本，我就觉得我的选择是对的，我在当时就给自己按了一个赞。是很好听，唱的你都想让他一个人把整首歌唱完整。对，我就想说，那你就唱吧。对啊，我就很适合他。这首歌很棒啊，因为现在很难得有这种男男对唱的歌。对啊，对，我们又走了这个，又走了一个比较不一样的男男对唱，计划在18号之后。为了遇见你，为了遇见你，我穿行四季，我穿越风和雨。只为交出我的心，直到遇见你，我相信。杨宗纬其实他的声音真的是非常特别，而且能够就是直击人心的。还有一位就是第二封情书，就是这封情书是跟李承铉来完成的。李承铉也是一个电眼男生，但是他说他被你电到了。是吗？喂，你被我看到了。人家自己说的啊。对啊，人家自己主动要求导演说，如果以后还有这样的这个剧本的话，一定要找。那
对，那下次就如果有这样再说吧，因为这个尺度已经还挺大。而且人家还说好想谈这样一场，像 MV 里面这样一场疯狂的恋爱。对，我们就是因为 MV 里面真的是拧得太厉害了，就是需要我们两个的亲密接触是很近的。我们导演拿来那个就是拿来要他想要的样片的时候，给我们看，说我想要这样，我们看一下。我们看了之后就，红了。我说哇塞，这么劲爆嘛。然后他说你们差不多就可以了，就反正就是我要的就是两个人似有似无的贴近，但是其实不是要真实的贴近，但是要有一定距离，可是就是那种拉扯感会视觉上有一些给观众一些感觉。然后他说那这样吧，我们就反正我们就开着记录，然后你们就正常在这边就是拧吧。然后我们俩就音乐一开始，然后那个灯光一打下来，本身原本站在旁边的人呢就是都这样严肃的看着你们两个，然后你们两个怎么好意思拧。但是然后灯光这样打下来的时候啊，好，我们就看不见旁边的人，就变黑了。然后整个拧了整首歌，拧下来之后导演就跟我经纪人讲说我觉得这次 MV 就这样就可以了。他觉得他很满意，是，对，就完全是一条过的一个情况。他说我觉得就这样吧，这个情况就是您关了灯帮了大忙是吧，就觉得哎怎么会是，对，就是，找到感觉了，就一下子就拧得他很满意，他觉得不用剪了就这样吧。而且满意的不止导演，男主角本人特别满意。我自己也吓到了，因为我对于这种还是会，这是我尺度最大的一支 MV，我们。然后，他是比较，因为他可能有舞蹈功底，所以他在比如说配合上啊或一类，他会有很多帮忙的部分，所以，哎，这是一个还挺意外的。我今天晚上可以找出来看一看。现在已经听得非常好奇了，是吗？有些人他天生他就是吃这碗饭，就比如说他完全没学过这个唱歌这件事情，他可以去唱歌；他完全没有学过演戏这件事情，他可以去演戏。要演戏就，比如对于我们普通人来说，我觉得很容易衡量那个标准哈，就比如说让你哭，就让机器怼着你，马上就要哭出来，那你当时就可以立刻做到哭出来吗？我做不到。你也哭不出来。我做不到。可是有一个戏《爱情睡醒了》，你哭戏很多呀。《爱情只有天意》哭戏是最多的，《爱情睡醒》也多，但是，就是因为我不是专业的演员，所以我没有办法哭，就没有办法用技巧，比如说你十秒钟，因为十秒钟，说实话，你一定要靠技巧哭，因为你没有办法，真的有一段那么伤的东西，十秒钟。是联想吗？每个人可能不一样。还滴眼药水吗？难道？也可以滴眼药水，也是一种技巧，一种方式。但是有很多人的方法是不一样的。有些人可能比如说，你盯着看哪儿，就可能就能一直盯着。就是有一个方式啊，这个是最深的方式，就你盯着一个地方看，并且不能够视线模糊，就眼神一定要很集中，然后看那个地方，不能眨眼睛，你就会哭。但这种是生理性，就是让眼睛疲劳嘛。其实就是一种让，就是生理。对的一个方式吧，但有一些人呢，他不需要任何刺激的，他说哭他就可以立刻哭，他想到某件事或者什么之类的，类似这样。但是我就没有办法办到，所以各种方法都试过了吗？我的呼吸很难操作的原因是因为我平时就非常难哭的一种人，而且我看电影啊、看书啊，人家都已经哭到纸巾都抽去一包了，我的鬼！我们泪点本身就超高，所以你能不能教我一下这事儿？因为我就是一个泪点极高的人。你也是极高吗？高到不行。那我教你来没有看过任何东西哭过。那如果你要演戏，一定要哭的话，教你一个办法，就是深哭。什么办法？只有这个，我就这个。就我刚刚开始演戏的时候，深哭就是真的想难过的事情，真的要自己酝酿到一个就是。就是要调动自己难受的心情。能跟我分享一下你想什么事儿能哭吗？不一样的事情，而且跟引导也有关系。我刚刚开始演戏的时候也是不会哭啊，然后那个沈导他经常在演感情戏的时候，因为我必须要真哭，他叫调动，而且他也希望演员用真哭的，因为你会发现真哭跟假哭哭出来的情绪是不一样的。真哭真的是你哪儿哪儿哪儿都牵动到，你要哭得美那是不可能的。谁会在比如说撕心裂肺死爹死妈的时候能哭得美，这是不可能的。所以说真的哭的话就是面目狰狞，但是导演会还是很希望看到你很真实的情绪，所以在哭戏之前他就这样拉着我的手，比如说就我的手，他就这样拉着看着我，他就说秋雅，你一个人在
外面打拼，那个女孩子还是不容易，就类似这，她慢慢娓娓道来，大概就是，而且沈导很厉害的是，他知道我的哭点在哪里，他大概就这么两三句话，很简单，他这样看着我，然后我可以不用看他，就是我就酝酿我的情绪，就听他讲就好，他这样一直看着我，好像催眠师哦，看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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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就说，好落。这个导演很厉害，非常有经验，而且他真的是就是一个男孩子，他要跟你聊，独自来到北京，打拼不容易。高敏，可以回家好吗？我觉得太高明了，真的就是这个方向，他会说一些别的。但我觉得就对所有年轻人这一句话一般都扛不住，真的。真的吗？对啊，对，而且他平时会跟你聊很多你自己的就是平时的事情，他能知道你对哪个点比较，有些人对爱情很容易触到，有些人对亲情，有些人对类似于在外打拼这种事情。对于戚薇来说，这是好导演。我个人觉得对于戚薇来说，爱情不太容易击倒他，然后，亲戚这个朋友之间的感情也不太容易击倒他，因为那种感情对于他来说是永远基本上都一直存在的，枯水老虎的。然后呢，我觉得亲情对于他来说可能是一个比较柔软的软肋的一个地方。所以当时好像是在拍《爱情睡醒了》。以后不要再说这些事情啊！我没跟你聊过这个，我没跟你聊过这个事儿吧？对对对，但是。对，长效的节目很爱用这个。别的节目中爱聊过是吗？非常爱聊这点。现在还是一聊这事儿就会哭吗？反正就是对，我跟我工作人员警告过，我说我跟你们讲，以后上通告不要再跟我聊这种事情。我说聊事情每一次聊一次哭一次，聊一次哭一次。我说，而且我真的是没有办法，因为那是一个遗憾，所以说就是，就是老是就一直播一直播，我就会，对，这真的会触到我的点。他又快哭了，眼睛已经红了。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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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反正还有点含着水的意思。戚薇和外公的感情很深厚，外公过世这件事对戚薇的打击是致命的。每次一聊起外公，戚薇都止不住的流泪。外公去世时，还在拍戏现场的戚薇没有来得及看到外公最后一眼，成了戚薇心中永远的遗憾。是这样，我因为。外公病危那段时间，他就不大好那段时间，我就一直都知道，所以我哪怕是我只有一天的空，我当天去当天回来，我都会去看外公，因为我很怕就是每看一次就是最后一次，所以我只要有一天我就回去。然后呢，我也不敢跟外公说，我怕他觉得我老是回来看他会不会怪，给他一些心理暗示。对对对，所以我就说啊，我说是因为我们在成都有活动，所以说我就是顺便回来，顺便看一下你，然后我就得走，而正好我确实走得很急，我早上回来，大概晚上就飞走，我继续回去拍戏，然后所以说啊，那个时候在拍《爱情睡醒了》，然后沈导是知道这个情况，然后我就跟沈导讲，我说沈导，如果说我说当然我不希望这件事情发生，我说如果说在我拍戏的过程当中真的我外公去世的话，我说我会二话不说就走。我说我这个招呼我一定会打给你，我不会让你就是来个措手不及。然后我就想说我可不可以走，然后沈导就说，他说要看那个具体那个拍摄的情况，他也不敢给你一个准。我说对，我说可是这个是无法预知的，我说但是外公对我来说真的是太重要了，我说因为如果说我在拍戏的过程中知道他走了，我一定见不到他最后一面的，但是我一定还是会第一时间赶回去。我说这个我可能会要提前跟你讲一下。然后开始沈导也没有给我任何的就是确定性的回答，但是结果真的发生了这个事情之后，我真的就跟沈导了一个短信，我就说沈导，我外公走了，我说我要回去看他。然后结果沈导真的是很好，他完全就是说你放心，要好好去处理这个事情，这边的事情交给我，然后我就走了，然后就让我走了，然后这边他就想办法把戏这些牌尽量的，因为他真的是知道，而且包括他平时跟我说哭我很多都是因为外公的事情，所以他真的是知道可能这些事情对我来说真的太重要了，我不想再遗憾了之后再遗憾，所以他也不想因为他的给我留下什么，所以他就
所以我很感谢剧组，就当时就说放我走就放我走。但是还是没有见到最后一面吗？没有见到，但是对见不到，就我已经得知的时候已经去世了，然后再加上那段时间的，尤其是有一些很多有开心的戏啊，就是我有可能是经常接到一个就外公没那么好的电话，之后马上要把那个状态要转换回来做一件开心的事情，就那个时候就还是会觉得辛苦。泰国拍摄写真大片，七哥为何口口声声说被骗？他说没关系，你就正常玩你的，讲一些旁边拍我们的，然后你不用管我们，你就玩你的。我们说，那我想说，那这样也不影响我们。我说那可以啊，我说那不要把我家人拍进去就可以。我说可，他说可以，好好好。关于美丽，七哥有何独到见解？所有的很正能量的一些词语，我觉得如果你充满这些。你女生不论你长成什么样，我觉得在我心里都是美的。分享人生箴言，七哥带你解读相信的力量。相信自己，世界都相信你。转身记得微笑。不要走开，精彩稍后继续。欢迎回来，这里是甘肃卫视瑞贝卡星梦奇缘。他其实戚薇其实很难哭，还有一个原因，就是因为他真的是个蛮爱笑的人，然后今天一直在旁边摆了一本书。对吧，转身微笑，好美的封面。这是两面，是白天的。敢问一下，这本是泰国宣传片吗？泰国产品册。因为真的拍得好美，而且完全是那种异域风情，特别好看。对，就是这张啊。对啊，就是坐在大象上的这张。那张最红，坐在大象上的那张。这张很搞笑的是，现在如果你去泰国，你去这个景点，他这张照片就挂在那儿。他就挂在一个大象的旁边。对，那个大象我就成为一头名象了。但是重点是，这应该是会有版权问题的吧？对呀、啊。但是我们很慷慨的，并没有追究。他这个写真的全部的收益会捐助给需要帮助的除恶劣的儿童，对吗？对。微笑行动中国基金的一个支持者哈，但是他其实拍这个也上当受骗了。所以你一看你就会发现啊，有一些是一看就是那种特意摆拍的那种写真的感觉，就比如说这个右上角的那张啊或者之类的，但你一看右下角那张照片，你一看就是那种，这张就超生活化，对，都没化妆你知道吗？然后头发也没弄，头发也没弄，这是为什么呢？真的。但是为什么这个照片会传出来？是这样，本来我在这看他带着恨意，不行，这事得从头说起。这件事情呢，是我本来我去泰国的安排是我去度假的啊，戏和戏之间，就是我之前的。谁度假穿个红裙子在那飘来飘去？不是，你听我讲呀。本来我的那个拍完《做一次有钱人》这个电影之后，和《爱情只有天意》当中。就是这个杀青和开机当中有五天的时间，就五天，我就说那我戏和戏之间可能要做一个调整，那我要去泰国去五天，带上我的家人这样，然后我经纪人就说好，我们现在再给你放松一下也好，他说但是啊，七哥有一个事情，就是说我们今年的这个就是照片没有时间拍了，那要不然这样，我们就带一个摄影师，你就玩你的，我们就拍我们的，没关系，你不用管我们哈。然后我们就到时候纪念照片不就有了吗？我说可以，没问题。然后好，就过一天又觉得我心情比较好，他拿了一本很厚别人的写真给我看，他说七哥，你看这个拍的好不好？然后我就看了一下，然后我说哎，拍的不错嘛，蛮好的。他说哎，其实我们也可以拍一本呢。然后我说那什么时候拍啊？他说没关系，你就正常玩你的，讲一些旁边拍我们的，然后你不用管我们，你就玩你的。我们说那我想说那这样也不影响我们，我说那可以啊，我说那不要把我家人拍进去就可以，我说可，他说可以，好好好。结果我们马上就要去泰国了，大概前两天吧，我拿到一张我们去泰国的日程表，五天。从早上到晚上完全工作行程安排满，今天早上这个景点那个景点巴拉，中午这个在这儿，全部就是一张工作单啊，一天的通告表 schedule 全在上面，啪啪啪翻五页满满的，然后我就拿着这个我就傻眼了，我说哎，
我说你这个是什么意思啊？对啊，你不是说我玩我的吗？他说没事呀、啊。哎，你这些都是我们给你安排的景点，泰国很知名的景点，然后所以你就去玩你的，然后我们就正好就可以去取景，就完全告诉就不是这回事了，完全就是工作状态。快快快，走走走走走走，来不及来不及，快快。好，结果我们五天里面，我赢得了所有的休息时间，除了睡觉之外，我赢得了两个小时的逛街时间，是在机场。啊。嗯。所以说，然后第一天大家看到了这个照片啊。这个是很神奇的，为什么？因为第一天我来的时候，只有我和摄影师到了，造型师、服装师都没到。明白了。他也没来，但是第一天呢，他就觉得不应该要浪费掉。说那我们就出去随便逛一下，七哥你就自己随便平时的状态，你就穿点你自己平时带去本来准备度假的衣服。你就拍几张照片嘛，我们不会用的，是这样过去。不会用的，所以你看头发也没做，妆也没怎么化，这都是我自己弄的。就平时出街是什么样就什么样，然后呢就随便穿个衣服，然后当然笑一下，好了，结果都用在里面，还做了一个单元，做了一个单元。单元，我就崩溃，像这种展示一下，都是第一天呢，就这种。哦，真的、啊。但是粉丝很有意境的力了，这回。也就这些，都是啊。所以你看，完全几乎就这种。我估计以后很多女明星写真都这么拍了，就是完全没有在，而且他都是偷拍了。跟我承诺说不会用的，因为我是很相信，我想说啊，不会用那就拍来自己收藏啊，或者给妈妈看看也好啊，都用了。从头到尾听懂了。就是被一帮自己公司的内部人士框了。是我们自己团队。好。本节目下一趴就叫做人生礼物墙，就是我们，真的吗？就是我们。背景板上的这些词，这些词如果让你选择一个来送给自己的话，你选择哪一个？送给自己，对，它就好像一样，你最想要的人生礼物。走心了，你看。我走心了，这个好好选。好，我选美丽。真的没有人选过美丽。从来没有人选过。其实就是因为你们请的都是女明星，所以对于美丽这件事情不强调。那，但是我们今天来了男明星。我一直没有把自己列为美丽的那个行列，因为我觉得我不喜欢跟别人比美，这是一个幼稚的竞赛，因为这个比如说随着时光的老去啊，或者每个人的审美不同，你是没有办法规定说这个人到底美与不美，但是要给自己美丽是周身上下的，精神状态上的美丽，思想上的美丽，因为它的美丽包括所有这个心墙上面写的所有的很正能量的一些词语，我觉得如果你充满这些，你女生不论你长成什么样子，我觉得在我心里都是美的。这句话就特别画龙点睛，因为这个美丽的播音主持太可惜了，就是你看就不学播音主持也可以，你当时要好好主持董卿什么事儿，你说啊，那现在你就站在春晚的舞台上跟冯巩搭档了。这话可真是我说的。好，其实刚刚讲的是人生礼物墙哈，还有一份礼物，这不是送给你的，是送给我们电视机前所有的女性观众朋友，一两句话写下来，送给电视机前的女性观众，我们一起走到这边来，好不好？来念一下。相信自己，世界都相信你。转身记得微笑，很正能量，很正能量，特别超级正能量。来，把笔放在这儿，我们一起走到舞台中间来。路是人走出来的，娱乐圈是人闯出来的，最起码今天七哥用自己的实际行动告诉了各位，其实七哥真的很厉害。不敢当，不敢当。今天本节目有份礼物要送给你。好，我们七哥今天跟我们分享了这么多他心里面那些美好的感触，我们节目组呢也有一个小小的礼物，叫做女性心灵成长大使，送给戚薇。谢谢。心灵成长是我最想要拿到的奖，希望就所有喜欢我的朋友们都可以跟我一起做一个心灵的成长，但是我比较希望看到。好，我们也要特别感谢戚薇做客我们本期的甘肃卫视《北海星梦奇缘》。当然，在节目最后呢，我们要特别感谢一下腾讯网、凤凰时尚、网易时尚对于本节目的大力支持。另外呢，在土豆网、优酷网、爱奇艺、搜狐视频、腾讯视频、五六网、酷六网、PPTV 等各大视频网站都可以收看到我们。